好，今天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个实验，这个油量过多报警报器，这个呢不是我做的，这个是一个老师做的，我只是把人家的拿过来，看着挺好，给大家讲一下。它这个是这样的，它用到了电磁继电器，当油量增加的时候。还有这个油量表，油量增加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这个电磁继电器这块，然后闭合，然后这边这个电路就通了，然后这个 LED 会发光，然后这个电铃会有声音，这样就达到了报警的效果。这个做的挺好的，这个我都没有想到。然后其实有好多东西，大家可以自己发挥想象，或者是有在其他地方遇到很好的，也可以做出来保存，然后可以这个地址牢的地址可以直接复制，复制完了之后呢，可以发给其他人，然后其他人拿到这个地址，点击就可以打开去。这样可以方便大家交流。好，这个呢其实也可以改成油量过少的时候那个警报器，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。好，感谢那个做这个实验的老师，也感谢大家，